十年栉风沐雨，十年春华秋实，共建一带一路，源自中国，成果和机遇属于世界。让我们谨记人民期盼，永扛历史重担，把准时代脉搏，继往开来，勇毅前行，深化一带一路国际合作，迎接共建一带一路更高质量、更高水平的新发展，推动实现世界各国的现代化，建设一个开放、包容、互联、互通、共同发展的世界，共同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。